我经常听到一个声音在我耳边回荡 Come back, come back。 回忆使我着迷，我似乎迷失了自我。过去的一切都是那么美好，我迈出的每一步，呼吸的每一口空气都有你的身影。你就像一瓶毒药，让我活在记忆中无法前进。你就像我的拐杖，没有你我无法重新站起来，所以我必须紧紧地抱住你。你也许不知道我已经处于这种状态多久了，因为我一直停留在原地。我拒绝了我将来能看到的所有东西，因为在我眼中它们都是灰色的，我不喜欢它们。我很喜欢打开相册看看以前的照片，过去的自己却告诉我他很期待长大和前进。我总是纠缠着过去的我，但过去的我却提醒我要勇敢向前。我到底想要什么呢？我可以找到出路吗？让我迷路的原来是纠缠于过去的回忆啊。我们总是矛盾和过度沉迷于过去的事情，但这就是我想要的我吗？真正不放过我自己的人是我。现在是时候继续前进了。 It's time to move on.